觉得它根本就是一个很成功的、音乐性很丰富的一个音乐会。是让我感觉踢踏不是只是我们看的所谓的脚步，而是听觉上。经历了一场很奇妙的踢踏之旅，非常的深刻，因为它是蛮有灵魂的，就是那种破茧而出的那种感觉，非常的空灵。音乐跟舞蹈情绪都连接在一起，真的很棒。舞蹈、科技与音乐的结合太赞了，灯光效果整个整体的安排都很好，是一个很成熟的作品。我觉得非常的酷啊！第一次看到这样子的结合与演出，真是不愧是古工厂。所以整个声光效果非常的好，这舞者非常棒，心思你超正的，男的很正，女的很漂亮。哦，这个了没了？郑钧老师好厉害，郑钧老师我爱你。希望你们能赶快再推出新的戏嘛，对，我们一定要去捧场的，真的，捧场加油！记得一定要看古工厂，小欧太棒了，一定要再来看哦。我觉得超好看呐，一定要来看。老师的作品很棒，继续加油！古工厂我爱你耶！太棒了，表演得很好，超棒！武工厂万岁！棒棒棒，超棒，一级棒！赞！赞！好看！一响一响一响，加油加油加油！